首先我要介绍这个啊水饺皮先。这水饺皮我是搅好啊，啊怎么搅呢？搅就是那个面粉半匹咯，啊熟粉两汤匙，然后用那个盐水去搅它，啊你搅它，然后我们放给它醒煎，啊就是这个水饺皮哈。它的面粉醒了，拿一点出来，我们苦给它平先。然后找一个杯子跟它压哈，然后做一片一片，然后现在我们要包那个肉馅。完成啦，就这样子，这样子包就可以了。视频拍到这里啦，下一个视频见，拜拜。